我，霍金城，从来党学武7年，我已习得绝世武功。这种大小姐，一直被护在羽翼之下，完全不知道自己不会武功。老套当江湖，出墙不入。 一路追查，侠士是不怕追。找出霍星辰，就一定能找出黑夜的下落。以后，好兄弟，我想要女子可以闯荡江湖。我会。你干什么？保护。小心！啊！心上人。江湖没有你想的那么简单。 以后，不要再自己闯荡江湖了。我是不会放弃的。你根本就不会武功。我真的没有武功啊！原来你们一直都在骗我。这个武林充满了纷争，还有偏见。我想要这个武林变得更好。 可我现在连武功都没有了，存在的意义是什么？一个女娃娃也想改变江湖，以卵击石不再量力。星辰，以卵击石又如何？一次不行就10次，百次不行就千次万次。 我霍星辰一定会创造一个人人平等的江湖。